啊，哦，打麻将喽，四个人都在这，舒服舒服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哎，他们有带两个奇怪的技能呢，你有看我右下角那两个吗？他们带了两个奇特的技能组，是兔女。呜，他看到我了吗？他看到我了，但他选择去里面，为什么他会转向去里面？我不懂哎，还是他其实有猎杀利器？因为我刚刚看到队友好像拆下图腾，可是兔女带猎杀利器不太可能吧，蛮怪的。哦，地下室在大陆，OK。他为了丢我浪费两斧，太爽了吧！哎呦，那边板子下了，OK。完蛋，他要走大屋了。阿德专有技能成就没有欸，我没有解那个。哦，倒了。啊，队友好像是一个不太会遛兔女的那种。一个好运会传染，一个是，这是什么啊？我不知道，惊喜连连吗？还是什么？我忘记了。啊，我在下面。哇，干你娘嘞！他从那边上来，怎么会从那边？我以为他会从我正前方那个楼梯上来啊，结果没有，哭啊！我直接白给一斧啊！完蛋，太久没玩了，要变白痴了。哎呦，这个板子被人家下了，我先补个血。哦，稳操胜券，OK。太久没玩了，我已经想不起来那个大雾的地图楼梯从哪边上来了。笑死！好啦，那我就来这边吧，我来修这台吧。别在女人面前喷脏话，不是啊，刚刚是情不自禁啊。这一个，你知道嘴巴比脑袋想的还快啊，这直接出来我挡不住啊。有些东西要喷出来之前，我是挡不住的。他们那个喷发出来的那个速度是我顶不住的啊，各位。完蛋，他被追了，那我只能去救了。这两个因为他跑同一个方向，我不救的话，那个钩子上没人救。晚上好，风不起浪，晚上好。哎，我真的觉得不妙哎，我们进度现在很差哎，我们进度很差哦。但他没有毁灭啦，还行啊，空袭当然没有毁灭。把全部人血补满就可以当做这场游戏是刚开始，不是啊？啊，你板子都翻了，这个游戏哪来的刚开始啊？板子都已经翻了翻过，他没办法再回去了，朋友，这张板就是证据啊，就像分手女朋友一样是回不来的啊，这个板就是证据，他翻了他就回不来了。啊，不对，可是有个技能，那个可以把它翻回来，相对的有个技能可以翻回来之外。女朋友用，有些女朋友是可以用钱找回来的。我不是说所有啊，但有些，你知道为什么可以用钱找回来呢？你可以尽量的给她一些礼物啊，然后让她去好好享受啊之类的，去用你的心意让他们回来。哇，上面大雾哎！哇，完蛋，这人死了，死了！不是啊，朋友。哇，楼上这台，他们在楼上在楼上。哦，不对，他出去了。我看到他出去了，你看，我看到光环。好。哇，一个 Duke，他有心惊肉跳，我看到了，因为他，然后再来，我要把球开了，哭啊！哎呦，那个怎么直接给我下板？哇，快走啊，黑妹！
哇！我靠！哇，这个板怎么那么短啊？完蛋，倒两个，完蛋。来，倒两个，走吧。摇摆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哎呦，哎呦，倒了！不行啊，我这把修好慢哦。现在才两台，谁受得了啊？队友们在修啊！要补吗？要补吗？到底是要我补还是不补啊？你怎么知道我回发电机的时候站起来啊？这是暗示我什么啊？完蛋，太近了吧！不行啊，队友快跑，他要过来了！哦，他好准！哑巴，怎么好像有点凶？不行，不能救，不能救，我会害死他的。哦哦，他想从那个缝里面丢我，你们发现吗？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，快救啊，队友，快救！哦，他回去了，他回去了。完蛋，有没有队友去救他？哇，这个队友给我蹲着，哭啊！不行啦，再不救他要死了，这一定要救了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！哇哦！哦！哇，干，他好猛，他真的蛮猛的。没事没事，先抬我，先抬我，赶快让队友去把他拉起来。哎呦，他起来，他起来 ，OK， 还有得打，还有得打，我可以自拔，我可以自拔。哦，队友受伤，哇，不妙，我们这把好像有点完蛋了，我们还有两台哎。我继续帮你补，哇，这刚补血竟然没死哎，好猛。走了走了走了，你不要在那边慢慢蹲了。哇哇！哭啊！他怎么在我这边？队友有没有去救他？哦，他好像没有斧头咯。哦，他有斧头。哇、哦，队友又倒了。哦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哦，太紧张了吧，这一把。他要过来我，哎、欸，他没有过来这。好，让队友补。他要过来我这。不要卡我啊，黑妹！哇，卡干，我要去了这边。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没事没事。哇，这个黑妹吓死我了，差点被卡死。那个板会不会被翻掉呢？如果是我就不会翻，我会宁的吃衣服然后离开那个点。好，当我没讲，黑妹翻了。哦，没事，没事没事，当我没讲。哇，他怎么在这边啊？啊，他来我这。不是啊，他翻的那块板那边就不好救啦。哎、欸，有人救了 ，OK。你看，还是倒了。哇，轻轻漏跳，这边又没了，怎么办？啊，
哎呦，撑久一点，撑久一点，对我撑久一点，我把地上那个，哦，完蛋，地上那个他回来了。妈，还追那个队友 ，OK。五秒，我们还有两台，好像修不太开，全员都在全员逃走中啊，跟一个日本节目一样，全员逃走中啊，这个板也没了，哇，这怎么玩啊？哦，哇哇，这个兔女有点厉害，她有点东西耶，然后她好像在楼上正在翻箱子吗？对，她在翻箱子，她在翻箱子。不是啊，大哥，你有没有感觉到现在情况很紧急啊？啊，两个还在楼上。按到帽子冷霜。好，躲过了。啊哈，就磕到你了吧。好，没事没事，我吃衣服转点，我吃衣服转点。哇，他补斧头 ，OK。我吃衣服转点，把拉远一点。OK。哎，最后，太最后，你们赶快修，赶快修。搞死！啊！我以为他会从里面再骗出来，我预判输。哎，那也没辙。队友，快修！加油啊！赶快修啊！我们还有机会啊！再来帮你们修开，他这台。哦，漂亮！他哦，漂亮，全开了！哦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，可以，我们拉到。不是、啊。不是啊，队友，你们不要全部都往远处跑，有没有人过来帮我救一下，给个机会啊？不是啊，有那个被追，你们一个人去拉门，一个一个怪救。哎呦，他跳地道，地道在那边。哇，这个队友真的狠，他有钥匙。不用，我有大心脏啊，我有大心脏啊。他踩地道了，我先存个大炮出来，因为大门在那两边。所以我先想办法存个大炮出来，我才有办法去跟他玩。哇，我好猛哦！他竟然钥匙，太狠了吧，那个队友。我没听到兔女的歌声。大门在哪？我刚刚看到大门在这边啊。嗯？大门不在这吗？还是我看错？对啊，大门在这啊。哇，这个位置不好溜哎。哦，地道在这，我看到。好，你们看到 P 2受伤，所以我们现在，嗯，好吧，当我没讲。他倒太快了，我以为他可以撑到我把大门拉完回去救他回来。哎呦 ，P 4跟 P 2都在一起耶！哎呦，哇，那边门开了，然后 P 2倒了 ，P 4出去。啊，完蛋，不行了，这个救不下来，因为他太冷了，一个人救不下来，直接出去了，放吧。放吧，哇，这一把打得好精彩哦！
差点就要下去了、欸。这个兔女真的蛮强的、欸，哇，丢好准哦、喔，她预判符超猛哎、欸。好，两颗。哦，哎、欸，他是那个哎、欸，他是夹击的哎、欸，夹击的斧头兔女又强的哎、欸，哇，这只是真的蛮强的这个人。哦，这俩打得不错 ，GG。